大家好，我是小杨，刚从超市买了一块五花肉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简单又好吃的懒人做法。在选择五花肉的时候，要选择这种下五花，它的口感比较好。先把五花肉切成条状，再切成大一点的块。因为制作的过程中五花肉会缩水变小，切的时候要稍微大一点，口感更好。切好之后收在大盆中，在里面加入一勺淀粉，用手抓拌一下，去除里面的血水。抓拌的过程中，这个味道也是非常酸爽的。抓拌好之后，再用清水多清洗几遍。最后清洗到水比较清澈就可以啦，捞出控水，锅中倒入食用油，在里面加一勺食用盐，搅拌一下，把五花肉倒在里面，里面加入食用盐能更好的去除腥味，煸炒出里面多余的油脂。最后把表面炒至焦黄色就可以啦，控油捞出。锅中留点底油，放入两勺白砂糖，搅拌均匀，把白糖融化。把白糖炒至焦糖色，把肉块倒在里面，翻拌均匀上色。上色后，在里面加一瓶啤酒。加入葱姜、八角、桂皮、香叶、辣椒、豆瓣酱、生抽、酱油。搅拌均匀，盖上盖子，用中小火炖煮20分钟。时间到了之后，放入提前切好的土豆块，搅拌一下。时间到，用大火收一下汤汁，就可以出锅了。再撒点小蒜苗就可以使用了。红烧肉这样做真是太香了，土豆软绵还吸收了汤汁，吃起来非常美味，五花肉也非常漂亮，肥而不腻，瘦而不柴。做法也非常简单，没有太多的调料和配菜，喜欢就尝试一下吧。我是小杨，感谢朋友们的观看，我们下期见。